Hello， 进来吧。彬彬，今天应粉丝要求来采访一下你，你认为自己人生中的王者时刻是在什么时候呢？我认为作为一名演员，拍出好的作品就是我的人生中的王者时刻。有粉丝说你是在演艺圈圆电竞梦的大神，那你打游戏的时候有王者时刻吗？说到这个我就一点都不困了，我也很喜欢玩王者荣耀，每一局胜利的时候感觉就是我自己的王者时刻。我们的好朋友王老吉知道你爱打王者，所以特意给你送来了最新款夏日王者系列。哇，王老吉和王者荣耀强强联合，双王合体简直是太王炸了，有赵云、小乔、百里守约、诸葛亮、甄姬、梦琪六个英雄。哎，这里面有你的本命英雄吗？那当然是赵云了，赵云在手，天下我有。怕上火，喝王老吉，这个夏天不必担心，尽情享受，去创造属于你的王者时刻。不怕上火，和我一起做夏日的王者吧。